怎么教你的病患去排除这些疲劳感？我们开冷气降温之外，其实我偶尔还是会加一点除湿机。可是每次冷气一开，那个湿度就很低了耶。因为我冷气可能会调26、27度，也许不是那么低温，然后再加上除湿，整个环境的那个水汽下来，会觉得更舒服。尤其假如夏天又容易下雨的一些国家，它可能你也会觉得特别的闷热。所以光靠冷气，有时候你开得更冷，你反而会更累，或觉得更不舒服。有时候觉得更燥热，反而不会觉得更凉爽。是，所以除湿是很重要的。对，然后另外的话，我们也可以来按一下一些穴道哈，像是第一个，我们可以按一下我们的百会穴。我们的百会穴是我们的所有的阳经交汇的地点，然后另外也有我们的肝经也会透到我们的颠顶。百会穴又在我们的督脉，我们的督脉是从我们的眼睛上面的攒足，一直循行到我们的头，一直到我们的背，整个背一直下来。我们人的背啊，其实是我们身体的阳气的一个所在，所以我们背为阳，腹为阴。这一个意思是说，夏天在养这个阳气的过程当中，这个百会穴也在这一条路径上。我们去帮它做一些刺激，它可以提升我们一些阳气的一个效果，你会比较有精神。是，所以要怎么按呢？在我们的2个耳尖往头顶延伸上来，跟我们的头颅正中线交汇点。那这个点我们可以用3根手指头的中指，然后直接做一个点揉的一个动作。那3指同时做顺时针的按揉，早上晚上可以各按揉3到5分钟。假如常常是在熬夜或者比较晚睡的一些朋友，你会发现说这个头颅的位置会有一点凹窝，凹下去哦，会有一点凹下去。那有点凹下去，有可能是比较偏长期疲劳，或者比较连麦的一些朋友也有可能。那我们可以顺时针的去按揉。第一，它的面积比较大，然后第二，你在按揉的过程当中，百会旁边前后左右4个穴道叫做四神聪，你会一起把它揉到。然后这个揉到百会四神聪可以去帮我们可能有点醒脑。那另外，它在晚上的时候按，其实它有助眠的效果。然后另外还有一个我们常听到的叫做合谷穴，合谷穴它就在我们的虎口。我们手的虎口，你只要把这个手指头并拢你会发现我们这一个大拇指跟食指中间虎口会凸起来，这个凸起来最高点它就是合谷穴，从这个合谷穴的这个点往4指的方向压下去。这个也是我扎针的时候的一个方向，你这样压你会觉得比较酸，会跟你直接用好像2个比 OK 的方式这样的压法，你这样子压会更有感觉。对耶，所以我直接这样子去揉压的过程，你会觉得特别的酸。那我们有一句话叫做面口合谷收，所以它针对我们常常在使用3C 产品需要用眼过度的它这个合谷穴会帮忙护眼，然后跟颜面神经方面的一个协调性，它都可以去帮忙加强。那另外这个合谷穴呢，它也是一个止痛药穴，它针对我们这一些髋部的疼痛，尤其是对侧髋部的一个髋关节的疼痛，它居然有一个止痛的效果。而且它在最近因为全球疫情，它跟我们的肺经，因为这个是在我们的阳明的大肠经上面，跟我们的手太阴肺经刚好是一个表里经，那它这样子的一个按压也会连同到帮助我们肺经的一个输布，而形成我们的人体外围的一个防护场，所以这个按摩可以增强免疫力。另外一个是鱼际穴，这个鱼际穴我在诊间其实还蛮常用到的，它是我们的肺经的一个穴道，在我们的手掌大指这一侧掌指关节的这一个部分的下缘它下缘在中心点的这个位置，那我可以用对侧手的大拇指一样去做点压去做按揉，那你也可以这样按，也可以这样按，就可以按到这里面的一个凹窝。你可能会按到酸酸的你可能附近都给它揣揣看，尤其是针对我们喉咙痛、胸闷或者心悸，
包括鼻子过敏的，有时候按它也有效果会出现。这个穴位我在夏天的时候也发现，也很多患者他们会有一些喉咙方面的不舒服，或有一些痰，或甚至会干。我来按这个穴位，它都可以得到一个适度的缓解。再来，我们可以介绍一下这个叫后溪穴。这个后溪穴是在小肠经，它在我们这个小拇指，你给它握拳，你会发现原本里面的这条感情线出来连接到的这一个位置的这个端点哦，这个骨头交接处，这个点就是我们的后溪穴。那后溪穴我在按的时候，其实它也是一个比较全面性的，会针对像是我们的颈椎、骨头甚至腰痛，它都有一些效果。但是它有一个点，就是它可以退热。像感冒发烧的症状，我可以在这一个点用像我们糖尿病的这种采血笔，你帮他做一个采血，让他有点稍微出1-2滴血，烧会退。那除了这样子按之外呢，我们也可以把它靠在我们的桌角，你也可以直接上班的时候可以去滚，所以这个滚的方式也会按揉到。其实你按一下，你会发现其实大部分的人都还会觉得特别的酸。再来还有一个叫天枢穴，它是在我们的阳明胃经上面，它在我们的肚脐旁开3根手指头的一个宽度的位置，所以我可以直接用大拇指两边大拇指相对处往肚子内压，然后可以直接用力下压，这个时候肚子微微出力，然后就可以压到天枢穴，会觉得有点酸麻胀。那天枢穴它是一个整肠的一个很常用，而且还可以去代谢我们的一些痰湿之气，有一些水气啦，还是脂肪等等的，它会有一些效果，而且还可以帮助我们减肥。这个好像蛮重要，对观众朋友就是帮助恢复疲劳，又可以瘦身这样。是。那除了天枢穴，还有另外一个叫阳陵泉。阳陵泉它就在我们这个膝盖外面的凹窝。下面3根手指头的下方有另外一个凹窝处，你可以用大拇指去做点压，你也可以用指节这边去针对这个点去做按揉，会有点酸，然后它这个穴位有时候会比较深，所以比较深你可以用一些辅助器材，你假如说有一些像是按摩棒、按摩的一些器具，或者是没有笔芯的一些笔头，你可以来钝的来把它压。这个阳陵泉它是我们说筋会阳陵泉，所以它是全身的筋骨会通到这个阳陵泉。你去按这阳陵泉啊，你会在夏天假如说觉得筋骨酸痛，就可以按它。你也可以按它。还有它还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它可以针对我们的鱼尾纹。为什么？我们这个全身的一些穴道，它有一些特殊的一些经验的一些使用。那在这个部分的话，它好像在按这个阳陵泉的时候，发现这个也有消鱼尾纹的一个效果。我们这个鱼尾纹，我们的皮肤下面其实很多胶原蛋白，那它也很多纤维丝，那这一些部分在中医来讲，它跟我们这一些筋，它会有一些连结。对，那除了这阳陵泉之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大穴叫做足三里。我们这个足三里穴，它是我们阳明胃经的一个很重要的穴位，在我们的这个膝盖外面往下是4根手指头的一个位置，你也可以用大拇指去按揉。那有些人他们会用敲的，会直接用敲的。那足三里为什么那么重要？是因为我刚刚讲说，我们夏天其实会流汗出去，流汗出去，我们身体的这个气就代表能量，所以能量被泄出去，你的胃里面反而会空虚。所以在按这种比较多这种阳明经的一个穴位，它也会让我们的元气能够提升，我们会比较有精神。那足三里本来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保养穴，会提升我们整个全身的一个气机的运作。那再来还有一个叫做丰隆穴，丰隆穴在我们的外面膝眼跟脚踝外踝的中间连线，大概它中间连线的一半的位置，你可以直接用大拇指按压，一样可以用指节的方式直接去做按揉。有的人有时候脚会有点浮肿的，你会觉得特别酸，
然后身体水湿之气或者水液代谢或者有些内分泌方面的问题，它也会特别酸。它是我们身体里面很重要的一个祛湿化痰的药穴。那我刚刚讲的夏天最重要要把湿气能够去掉，这个穴道一定不可少。是。那甚至有些还有包括三高的问题的一些血脂肪的问题的，丰隆穴也是我会去找的一个穴位点。所以小腿外侧其实很多穴位夏天都要经常去按它，就对。对，所以我有时候会用那个我去像是在一些木艺品店买的一些木头饰品，我会拿来直接去搓跟按揉我的小腿外侧的肌肉，它会让外侧肌肉这边的穴道都可以被按压到，而且脚又会放松。而且你有每天去给它按揉个3-5分钟，一天按个2到3次，你会觉得脚会特别的放松，你也会觉得特别的轻盈。那我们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叫三阴交，三阴交是我们的脾经上面的穴位，但是它同时它有肝经、肾经跟脾经，它3个交汇点哈。它在我们的小腿内侧，在内踝尖上面大概4根手指头的一个宽度，然后会揣到这一个骨头的边缘，这边这个点就是我们的三阴交。它针对我们内分泌的一些调整很有效果。那还有包括像女生的妇科，还有男科，甚至它针对于我们一些调整血压，还有包括像是夏天我刚刚讲说流汗啊、很热啊，其实你的那个血压也是一直在浮动的。它在调整这一块水液代谢上面会有一些很好的疗效。还有一个就是针对有些人到夏天就会跟我讲说，他很容易睡不好，或者很容易很早醒，也可以压压三阴交，让你的阴气在运作的时候会顺畅一点，会来平衡这个阳。对，好，那最后一个太溪穴，太溪穴它就在我们的足内踝跟我们的阿基里斯腱它的中心点这个位置，所以我们直接可以去做按揉跟按压。太溪穴是我们的肾经的一个原穴，它会去帮我们去滋肾阴跟壮肾阳。我们的肾经的原点是涌泉穴，在我们的脚底前1/3中间的位置。那涌泉起来以后，这个我们的太溪穴它会像一个马达，再把这些水气再把它打上来，让我们整个肾经的循环会更顺畅。在夏天我们的流汗也会把我们的过多的汗液跟水汽流失，那你要让你的能量可以源源不绝来补足，那个太溪穴就是一个很好的按摩的一个地点。然后假如说你真的是长期疲劳的人，我建议你也可以用泡脚的方式。我们泡脚至少泡到我们的小腿肚一半，夏天也可以泡脚。你可能看是洗澡前还是洗澡的时候边泡一下，泡到小腿肚的一半，用40到42度的一个水温，你泡个5分钟、10分钟，其实也就够。你可以让你的脚的这个循环，它能够起来，它也会运行到我们的上半身，再把今天可能在冷气房积住没流出来的汗，稍微再让它流透，你会觉得会更舒服，也会更好睡。另外一个可以用温灸的方式，我们温灸是利用我们的艾草，它可以去通行全身12条经脉。那我们温灸器，我们针对神阙穴、气海穴跟关元穴来做灸疗。那神阙穴其实就是我们的肚脐，所以像我的肚脐在这边，我们可以直接用这个温灸器直接靠着我们的肚脐去做温灸的一个动作。那气海穴呢，在我们的肚脐下方2指腹的位置，所以大概就是在这个点，一样用温灸器来做一个温灸。另外一个叫关元穴，关元穴在神阙穴下面4根手指头，大概有到我的这个裤头这一边一样是来做温灸。那我们温灸的时候可以穿薄衣，但是不要直接接触到衣服，直接把衣服脱去，直接接触皮肤的方式来做一个灸疗。那涌泉穴它在我们的这一个足底大概前1/3的位置，可以直接靠着这一个地方去做温灸的动作。我今天是穿袜子，那其实我们是把袜子脱掉，效果会比较好，也避免说有一些易燃物质的一些接触的问题。温灸在夏天特别适合一些长期的一些慢性疾病的患者，还是说你有鼻子过敏啊，还是比较偏虚寒体质的，还是说你本身就是免疫力有点低下的，在夏天反而很适合来温灸。
那一般艾灸我们可能在家里不见得每个人家里都会有，那有没有什么样的替代方式，然后也可以有这样温灸的效果呢？在家里我会建议说可以使用的像是都有的吹风机。像那个吹风机，它本身会有吹出热风，只要隔着大概有20到25公分的一个距离，那假如微风你可以近一点，然后以不要烫伤为原则。那你吹的时候，我建议你一个点，你可能就可以静置个1分钟，再挪往我们的气海跟关元这边挪下来，可以直接吹到关元穴，就是肚脐下面四指腹的位置。好，那除了说这个地方之外，我还可以再多加一个涌泉。那涌泉穴它就会在比较下半身，那我可能吹风机我可能就会把它躺平。另外一个穴道叫做命门，命门在我们的肚脐正后方脊椎的位置，所以这几个点我们就把前后的一个腹部的位置跟下背的位置，你都把它吹热了，就可以来保养慢性病的一些辅助治疗，还是说你有一些过敏性的一些问题，它都可以帮你把阳气提升回来。但是有些人会问我说，那朱医师，我可以到那一种蒸汽室或烤箱吗？哇，里面是不是整个就是很热，然后又可以在里面伤温暖的这种概念？但是我比较不建议。为什么？第一，我们刚刚吹风机是一个区块，艾灸也是一个区块，所以我一个区块去给它通气进来，风进去要出得来，所以你要让它有其他的地方的空间可以有出口可以出去。但是你只要在一个密闭式的，整个帮你罩住的话，有时候我们在想要驱邪或者把一些代谢废物让它从汗排出去的这种方式，反而适得其反，因为整个被包住，反而邪气会往内攻。那在温灸前或后有需要喝一杯温水吗？帮助我们的体内的循环更快一点代谢。当然，你假如说我们在温灸前，我也会先喝一下，可能我不会喝到1杯，我可能会喝1口。喝1口过程其实是让我们的脾胃它在作用的时候不会负担那么大，它一下子就可以把我们的水气吸收。那它在吸收在分布的过程，我们会在透有汗的出去，那身体的水气会一起跟着代谢。所以1周里面是做的频率是多少？我们1周的话会建议大概2到3次，其实就可以。在古书里面有提到扁鹊心经有说每夏秋之交，即着关元石状，久久不畏寒暑。它就是说，我们在这种夏天跟秋天的这种季节转换过程当中，做一个温灸的动作，可以让你的身体的这一些阳气或者身体在适应环境的这种能力会提升，比较不会因为冬天而太过怕冷，夏天而太过怕热。所以其实温灸它也在夏天是可以执行的。所以它一次要多久？譬如说你吹那个吹风机的话，一次可能会至少吹个5分钟到10分钟。那我一开始在吹的过程，其实会先流出一些冷汗，我会发现冷汗流完以后会流出温热的汗出来。它是一段进程，不是一次就会有这一些不同的汗液的感觉。但是当你把身体的这些不管是冷的或者比较黏腻的汗流出来排干净以后，这个是比较偏向我们的大汗腺的汗水，它就会再来就会流出小汗腺的汗水，会比较偏温温清清的汗水。那你的一个疗程就已经完成。像这个是艾条，这个是艾灸器，我们把艾条直接可以放到艾灸器里面，然后直接它这个垫片就会有一个距离，你可以放到你的穴位上面去做一个温灸的动作，是灸个15到20分钟，它的效果会比吹风机来的直接更强烈。它有没有什么人是不适合做这种温灸的？我们假如说现在皮肤发炎的很严重的，血压过高，还是燥热体质，我现在碰到热的东西就很怕，然后我也很怕热水，还是我身体有一些很严重的发炎状况，就不建议使用温灸。然后另外温灸还有一个特点，不适合用在脸部，它是所有的阳精会上注于头面，后来是脸部假如说不小心灼伤了，这个问题会比较严重。